首波寒流袭台，各地出现入冬以来最低温，连带流感疫情也跟着拉警报。幼儿园不敢大意，小朋友进校门得先量体温，接着再用酒精消毒。根据新北市卫生局统计，截至目前为止，因为类流感就医的人数已经超过17000多人，比起去年同期高出2.3倍。这25名当中有21名本身是50岁以上，有慢性病的其他症状。那他感染了流感之后呢，本身没打疫苗，所以发生了重症。流感进入流行期，预估就诊人数还会上修。要预防流感，卫生局建议民众除了要做好个人卫生，接种疫苗也能增加抵抗力。尤其是小朋友或是50岁以上且有慢性疾病的民众，都是高风险群。过去新北市25例流感并发重症的病例，就有90%没有施打流感疫苗。如果个人觉得身体上有发烧、咳嗽或是全身酸痛这样一个症状，赶快戴起口罩，赶快就医。那此外要提醒的是，如果真的感染了流感，诊断流感呢，其实目前的药物治疗上都 OK 的。目前公费流感疫苗剩下不到2万剂，市府提醒民众赶紧到附近诊所或是卫生所施打。如果身体出现发烧、咳嗽、肌肉酸痛等类流感症状，也要戴起口罩，尽速就医。暂时待在家休养，避免造成疫情扩大。台播大台北数位新闻邱世明采访报道。